前两天配粮，还有一桶这个忘了倒进去，这叫什么来着？生亚麻籽。如果大家要自己配的话，也别忘了，这个也要买一点。两个吃货都跑过来围着了，大黄倒是不客气，哼，这家伙立马就跑上去了。来来来，给小黑拿一点，小黑都守了半天了。黑哥越来越厉害了，这个瓶口他都能站稳了。现在这瓶子里面好像是宝剑沙，去年买的，我说怎么一直找不到，原来是被我装在这瓶子里面了。咦，地上的你不吃吗？给你。这家伙原来是对这个瓶子感兴趣，慢慢恢复了，又开始变得凶起来了。这地上撒了好多麻子。我发现他们好像特别喜欢吃这个东西，一颗一颗还挺大的，这么饱满。给大黄，来，来呀，这就多少有点不给面子了。给，吃一颗，给小黑吃，小黑特别喜欢吃这个东西。大黄在这儿和一根牙签较劲起来了，马上4个月了，不知道他会不会往自己屁股上插。捡起来插这里啊，插屁股后边，这儿，插到这儿。大黄这性格真的是特别好，随便怎么弄他，他都不生气。小伙子又跑过来了，最近是长得越来越圆润了，还想去抢二黑嘴上的牙签。由于前两天给小黑放的那个棉窝，他害怕，他不敢进去。所以还是把繁殖箱给它挂上，这么低它能爬上去。不过我发现好像繁殖箱一挂上，这个二黑立马就变了，变得开始躁动起来了。给你们看看，哼，这二黑立马又恢复本性了。你把小黑挤到这边上干嘛嘛？小黑想出来呀，他不让人家出来，我也没办法伸手进去接他。让大黄飞一下，给大家助助兴。呦呦呦呦！好了好了，飞一下就可以了。